大家要知道，道场不要去算账，不能说我们收了多少钱做多少钱的事，不是，是这次法会应当做多大的事，你必须做多大的事，钱不够，钱不够我们陪着也要做。所以我在教育我们的道场的这个工作人员，一切要利他，赔钱不赔钱不要考虑，赔钱也要做。我每次捐法药都收不够足够的这个资金，工作人员来问做不做，照做，这是法界需要的东西，我们宁肯自己掏钱也要做，这是利他精神。不要说算算账，哎，赔了那拿一半吧，啊，是拿一半不是不可以。所以工作人员当时来问说，师父我们能不能挑着放一点，第二天他眼睛就差点爆了，眼珠子疼。为什么？你法界，你可以骗法界，糊弄法界。他这个赶紧这个又要吃药又要去看医生，我说你不用看，你忏悔吧。啊，你发心不正确，你看你收的钱不多，人家乐捐的款项不够，然后你就想偷工减料。啊，他哦，原来是这个，因为人呢，肝呢，木开窍于肝呢。你的肝没有仁德了，你的大悲心出问题了，影响你的誓愿，影响你的菩提心了。啊，你敢敢这样做，立马就有业障来障碍你。啊，他马上忏悔，马上忏悔，再给他用针灸扎一针，嗯，立马就好了，啥药不用吃。大家要知道，道场不要去算账。不能说我们收了多少钱做多少钱的事，不是，是这次法会应当做多大的事，你必须做多大的事，钱不够，钱不够我们陪着也要做。我们最开始道场做法会的前几年都是陪着做法会的，为什么？收不到那么多钱，这个拿其他的钱往上垫啊。所以大家要知道，是利他精神，不是利己精神，不是利我精神。我们要为道场着想，为师父着想，为我自己着想，这就是魔鬼，这是附佛外道。说区别一个正道场和邪佛道、邪灵道场，就用利己还是利他来区别。如果这个师父一切都是利他的，这个道场一切是利他的，这是正的，他做什么都是正的。如果一切都是利己的，他是自私自利的，他是魔鬼。就是大家要持正，我们这个不想做这么频繁的法会，本来这个法会就劳民伤财嘛，对不对？我们一烧几万块钱的金纸烧了，这个上万块钱的药品烧了，那都是物质界的东西啊，那劳民伤财啊，谁愿意做啊？应该少做，从简，简于事。那为什么要做？法界众生很可怜呐，六道众生没人管呐，恶鬼道众生没人度，地狱道众生没人度，几百万死难的官病患者没人管，然后整个法界一团糟，每一个人都自私自利，自以为是，自己的钱宁死也不花，做个守财奴，舍不得钱财，为六道众生做事情啊。我们不做谁人做啊？是为了恒顺六道众生我们才去做，不能不办，这叫利他行。利他行，不要每次法会算计，哎呦，我是不是业障消得差不多了？你业障差不多了，你就成佛了呀，你不是这个熊样子呀，你哪是这个熊样子，你三十二相好八十随心好都出来了，你那个时候才说业障消得差不多了。一切利他行，为六道众生行大菩提心呐。这个行菩提心很重要，真做，真做，真做六度，真做这个四摄啊，四摄。欢迎点赞、留言、分享，弘扬正法，广结善缘，功德无量。